人不可细看，看轻伤心，情不能细品，品透寒心。人不可细看，看轻伤心，情不能细品，品透寒心。难懂的心灵，不如不猜；难解的感情，不如不想。学会简单，便是不简单。懂得糊涂，才是最聪明。人在某些时候，真的很无奈，很失落，很彷徨，很痛苦。情能够让人温暖，让人年轻，让人痴迷，情又能够让人凄凉，催生华发，失去自己。人不可细看，看轻伤心，情不能细品，品透寒心。在意一个人好难，舍弃一个人更难。当爱变成一种痛的时候，舍弃已成为唯一的选择。即使离开，也感谢上苍给了我们认识的机会。即使变为陌生，今生亦无怨无悔。因为在你的世界里，我曾经来过，在我记忆的长河里，曾留下你的足迹。离开了就不要说再见，说再见也许是一生不见。不知不觉中，有多少人已经离开，无声无息里，又有多少人会一直在。再好的朋友，缺少联系也会淡；再深的感情，不懂珍惜也会断。人不可细看，看轻伤心，情不能细品，品透寒心。谁能遥遥无期地等，只怕等凉了心。谁能无怨无悔地盼，只怕盼来了泪。少了一个名字，就是少了一个身影；远了一颗心灵，就是远了一份感情。朋友不是需要时才去找，感情不是错过后才明白对方的好。缘分里有多少形影不离，最后若即若离。朋友中有多少无话不说，最终无话可说。距离不是难题，心的距离才是利器。时间前面无私，看清谁是故意假装，谁能同舟共济。人不可细看，看清伤心，情不能细品，品透寒心。真正在乎你的人，会在最无助的时候甘愿充当温暖你的空气。心里有你的人，我会为你默默付出，但很少让你知道其背后的牺牲。这个世上最该珍惜的是一直能陪在你身边的人。一个人一生中会碰到很多很多的人，缘尽时无需挽留，挽留住的只是无尽的惆怅；缘散时无需伤感，伤感过后只是无边的寂寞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